给谁来？坐坐坐坐。两个笑得好可爱呀！再给。坐坐。好了，好了。没有这样子。你干嘛学他？好了好了好了，没有要喝那么多了。哎呦，阿伯吓死人了，阿伯吓死人了，装那么多啊！你坐坐，哎，好玩了。付出的。还有啊了，好了，还要不要？要不要？啊。喝多一点水。还这样咬着，那个不正经。好了好了，那你再烤。罐头搞啊！哎呀，看到罐头搞啊！好了好了。你干嘛学他咳嗽？罐头搞啊，是不是？阿伯要罐头搞啊。